大家好，我是邱平，我现在来到陕西咸阳。这几年我来陕西好多次啊，基本上每年都会来好几趟。主要是由于陕西这一块可看的东西非常多啊。你像遍布关中的帝王陵、秦始皇的、汉武帝的、刘邦的、李世民的、武则天他们的陵墓啊，都在陕西。好多座呢，我已经去看过了。今天呢，我们也是来看一座帝王陵。这座墓的主人身份是非同一般呐、在中国封建社会，皇帝呢将近500位，那么排名前几位的，大家都会说秦始皇、汉武帝、李世民、赵匡胤等等。那其实有一位皇帝呢，非常低调，可能很多人不熟悉啊，他可以媲美秦始皇，他就是隋文帝杨坚。这个人的名字大家非常不熟悉啊，他就是隋朝的开国皇帝杨广的父亲。为什么他可以媲美秦始皇呢？我们就先简单说几个。秦始皇呢是统一了6国，成为中国封建社会第一个皇帝。隋文帝呢，他是结束了中国当时魏晋南北朝几百年的分裂状态，他重新统一起来了。秦始皇开创了很多制度，沿用了2000年。隋文帝开创的制度呢，也延续了1000多年。比方说3省6部制度，你像兵部、刑部、户部，这些是他创造的。科举制度呢，也是他开创的。他呢，也开创了中国封建社会一个盛世——开皇之治。大家看一下这个封土堆大不大？它是隋文帝杨坚与独孤皇后的合葬墓，同营一穴，相当于在这个封土堆下面呢是有2座地宫。在汉朝的时候，我们经常会说，他皇帝皇后在同一个陵园，但是是分开安葬的，这个就叫做同营不同穴。而隋文帝这里呢，它是在一座封土下面有2座地宫，这个也叫同营一穴。在公元602年，独孤皇后呢先是葬于此，2年之后，隋文帝杨坚也是葬于此，那就变成了一个夫妻合葬墓。在陕西和河南，帝王陵是特别多。如果你来到陕西的关中大地上面，可以看到很多大大小小的封土堆，那些就是秦汉时期的一些帝王陵，比较有代表性的秦始皇的、刘邦的、汉武帝的，这些比较出名的帝王，他们的封土堆都是比较大。而后面一些不太出名的，或者到了王朝末期的那些封土堆就比较小。我们今天看到的隋文帝泰陵，它的封土堆也是非常庞大。从这个侧面也能够证明隋文帝时期他的国力比较强大，同时呢，隋文帝这个帝王呢也很有作为，要不然一般是不会修建这样庞大的封土堆。封土堆比较大，就证明里面的地宫也是比较大的。隋文帝杨坚出生于公元541年，去世于公元604年，在那个时期也算是高寿了。陕西省华阴市人，他是汉太尉杨震的14孙，相当于他们整个家族呢一直比较强大，传承了几百年，是中国历史上杰出的政治家、军事家、改革家。同时呢，他们杨家也是关陇集团的代表。在魏晋南北朝后期到隋唐时期，皇帝的位置啊，基本上是关陇集团轮流坐，他们的性质是一样的，只是换了一个家族。你像隋文帝杨家、李世民李家，他们都是关陇集团的代表。杨坚是出自关中的豪门大户，也是我们说的门阀士族。这样的人一生啊，绝对是不会平凡。就算他后面没有当上皇帝，他也能够继承他父亲的爵位国公。这样的大家族啊，特别是杨坚，他是作为他们家族的嫡子，从小呢就会受到非常重要的培养，他的一生上升通道也基本上是规划好了。在杨坚很小的时候，他就表现了与众不同，比较深沉少言。刚刚进入太学，就我们说的大学的时候，十分亲密的人也不敢戏弄，就是说白了，他有这样的魅力，别人呢不敢对他嘻嘻哈哈等等。14的时候已经为官了，在公元556年的时候，他已经变成
骠骑大将军的，这个才15岁。其实在这里也能看得出来，一个呢是杨坚能力确实是比较强，还有一点呢，在当时的那个王朝里面，基本上是门阀士族垄断了，要不然也不会让一个15、16岁的小孩子去做大将军，就算是能力再强也不可能的。这个时候开始，杨坚呢就打开了通往他后面皇帝的道路。到了公元568年，杨坚的父亲去世，他就承袭了国公的爵位。在那个时候，北周武帝呢又聘杨坚的长女杨丽华为皇太子妃，相当于杨坚和皇帝呢变成了儿女亲家。皇帝呢对杨坚也比较礼重。公元575年，杨坚呢率领部队打败了北齐的军队。在公元578年，北周武帝去世之后，他的太子继承皇位，那么杨坚呢又变成国丈了，因为他的女儿被封为皇后。杨坚呢又晋升为柱国大将军、大司马。那这个时候权力就非常大了。当时的皇帝每次外出巡幸，杨坚呢都在朝内留守。在公元580年，当时的皇帝病危，让杨坚呢接受遗命，辅佐朝政。杨坚呢算是当上了大丞相。那这个时候呢，他就开始了篡夺北周大权的计划，因为后面的皇帝太小了，基本上没法控制国家，那么权力都在杨坚手上。这个场面跟当时司马家篡夺魏国的江山有点类似啊。到了公元581年，杨坚呢接受北周晋帝的禅让，登基即位，改元开皇，建立隋朝，定都大西城，就是我们现在的长安。在当了23年皇帝之后，他去世，是埋葬在这个地方。全国重点文物保护单位泰陵，大家发现没有？我们已经看过好几座陵墓是叫做泰陵，这里是一座，唐玄宗李隆基是一座，雍正是一座。那么这几位帝王呢，都在中国历史上留下了深厚的名字啊，深厚的记忆。我们以前也说过，在封建社会，陵墓也好，皇帝的谥号、庙号也好，它都是有规定的。你像开国皇帝称祖、太祖、高祖，第二皇帝呢，一般是叫做太宗、太宗文皇帝。那第三位呢，一般是称为高宗。这就是在封建社会有规定的。你这个皇帝如果做出比较大的贡献，他的谥号会比较好。一般我们都说开国皇帝啊叫祖，你看汉高祖、宋太祖、明太祖。那么为什么隋文帝他作为开国皇帝，我们都称他为隋文帝而不称祖呢？这主要是有2个方面，一个是庙号和谥号的区别。在隋朝时期，庙号和谥号虽然已经普及，但由于当时的司法制度啊尚未被破坏，后世称隋朝帝王时习惯称谥号，而杨坚的谥号呢是文皇帝，因此我们习惯称之杨坚为隋文帝。这个在汉朝就看得比较明显了。你看汉武帝、汉文帝、汉景帝，他们都是称他为谥号，没有称他为庙号。隋文帝的庙号是隋高祖，谥号文皇帝。隋太祖呢是他的父亲。在封建社会早期，庙号是非常珍贵的。你像西汉那么多皇帝，只有4位皇帝有庙号，刘邦是一个，汉文帝是一个，汉武帝是一个，还有汉宣帝，其他都没有庙号的，从而想象得出来庙号是多么的珍贵。到了魏晋南北朝，庙号呢就有点乱用了，不管是哪个皇帝都可以上一个庙号，所以说很多有作为的皇帝呢，他们可能都比较喜欢用谥号。而到了唐朝，基本上庙号和谥号就比较完善，一般就称之为庙号，不称谥号了。所以我们看到唐高祖李渊、唐太宗李世民、唐高宗李治是这样来的。
隋唐时期就算是一道分界线，从唐朝开始，后面的皇帝基本上都是称庙号。现在这个封土堆看起来很多树木，估计呢也是后面栽种的，因为原本这种封土堆是寸草不生的。它这个封土堆真的跟汉武帝的有点相似啊，只不过汉武帝里面只有一个地宫，而这里呢是2个地宫，不知道可不可以上去啊。这是墓碑，隋文帝泰陵，也是陕西巡抚毕沅立的，这个我们已经看到很多了。基本上陕西这些帝王陵前面的墓碑都是他写的，算是起到一种保护的作用了。这就是陵墓的封土堆了，非常大呀，也是覆斗状，顶部呢是长方形，长48米，南北宽38米，底部呢现在剩下的是东西长166米，南北宽160米，高度达到27.4米，非常巨大的一个封土堆呀。在中国封建社会，帝王陵的形式其实是分为好几个阶段的。春秋战国、秦汉、隋时期的陵墓呢，基本上是封土堆形式，而到了唐朝李世民开始呢，就变成了因山为陵。当然，唐朝也有几个是封土堆的，但是它是由于时代、经济各方面的因素才有所改变。宋朝的时候，它的陵墓又变成了在平地弄一个封土堆形式。元朝属于一个特殊的朝代，它的陵墓现在是找不到。明清的帝王陵我们非常熟悉了，也可以说是现在保存最完整的帝王陵。它的建造方式呢，是从朱元璋开创的，后面明清2朝都是按照他那种形式来的。隋文帝他这座陵墓的封土堆是非常巨大的，在那个时期只有国力强大的时候才能建造这么大的封土堆。那么现在我们就来介绍一下隋文帝当皇帝做了哪些事情。隋文帝可以称得上是一位千古一帝。在我们印象当中，说到千古一帝，大家会觉得秦始皇、汉武帝、李世民、朱元璋是称之为千古一帝，很多人称康熙是千古一帝，其实康熙称不上啊。真正还有能够称之为千古一帝的，肯定是杨坚。可能很多人对他不熟悉，那么我们现在说一下他做皇帝的一些创立的东西就知道了。在公元587年，他攻灭西凉；公元589年，派晋王杨广攻灭南陈，统一了中国。也就是说，在他手上结束了中国魏晋南北朝分裂300多年的情况，重新又变成了一个大统一的王朝。在政治上、经济、军事等制度上面进行了一系列的改革。在选官上，他废除了9品中正制度，设立分科考试制度选拔官员，这个相当于就是科举制度，是在他那个时期开创的，后面沿用了上千年的时间。这一项制度是在当时非常伟大的发明啊，因为在这个制度之前，普通的人想要进入朝廷基本上是很难的，当时都是讲究门阀士族嘛。隋文帝杨坚他当上皇帝之后，他不想受到掣肘，因为当皇帝之后，他的第一要素是怎么样保住这个皇位，怎么样使他这个家族的江山能够传承下去。隋文帝杨坚呢，他是看到了门阀士族的危害，他才创建了这种科举制度。包括他后面儿子杨广做皇帝做出来的很多事情，也就是为了打击关陇集团，只是最后玩脱了。那么李世民、李治，包括武则天，他们开创了那些盛世，但其实很大一部分呢，也是为了保住自己的皇位，也是在严厉打击这些门阀士族。特别是李世民和李治呢，是用软刀子，而武则天呢，就是用硬刀子，削弱了那些门阀士族的力量。关陇集团那些门阀士族被扫进历史尘埃当中，是唐朝末年的黄巢起义，
以及五代十国那些战乱才把他们基本上弄没了。科举制度呢，到宋朝是比较完善。还有就是杨坚在官僚制度上面采用了五省六朝制，后面改成五省六部制，在唐朝呢也延续下去了。相当于是隋文帝建立了一整套规模庞大、组织完备的官僚机构，并且呢，他励精图治，崇尚节俭，发展生产，对社会各个领域进行了一系列的改革，削弱地方豪强势力，加强中央集权，起到了积极的作用，安抚岭南，修建隋大兴城，也就是长安城，制定开皇律，分裂突厥，完成了民族的大融合，多次减税，使人民减轻负担，促进农业生产，稳定经济发展，有效地处理了民族矛盾，被北方少数民族尊称圣人可汗。在位期间，国势强盛，府库充盈，经济繁荣，人丁大增，开创了中国历史上非常有名的一个盛世——开皇之治。盛世到什么程度呢？在网上经常有这样的说法，就是说唐朝建立50年之后，他仍然在使用隋朝的粮食，因为在隋文帝当时在全国设置了很多粮仓，基本上各个粮仓都堆满了。那么很多人可能会说，他有这么多粮食，隋朝怎么还会灭掉了？这主要是由于杨广得罪了关陇集团，他是被那些关陇集团拉下马的。关于这个粮食的问题，不知道真假，反正是一直有这样的说法。再一个例子呢，我们看《西游记》，唐僧出使西域，他说我来自中土大唐。那么当时西域各个国家听到大唐都竖起大拇指，很厉害。那么其实这一部分呢，是唐朝当时确实是比较厉害，灭了很多国家。那也有是隋朝打下的基础，因为隋文帝经过几十年的治理，他的影响力是非常大的，而唐朝继承了他的这些。还有一点就是人口，唐朝鼎盛时期的人口，或者是说封建社会鼎盛时期的人口还没有隋朝的多。所以说隋文帝称之为千古一帝，真的可以称得上是啊，甚至说可以媲美秦始皇的一位帝王。不过到了晚年呢，又开始和中国封建社会其他晚年的帝王一样的了，多疑杀害功臣，在后期废除太子杨勇，立晋王杨广为太子，埋下了亡国的祸根。在公元604年，他在仁寿宫去世，享年64岁，庙号隋高祖，谥号文皇帝，葬于这个泰陵。这个封土堆是可以走上去的，上去看一看。现在整个封土上面是有很多树木，但是有一点大家发现没有，它是没有草的，可以说是寸草不生。这个还就是我们经常说的封土堆的原因，因为它那些土啊，全部是专门制作的。在这里大家就看得清楚一点了，这就是封土堆上面的土，明显的看得出来，这个土跟我们平时看的黄土是不一样的，因为这些土啊是经过爆炒、暴晒各种加工，才有这些能够使用的。就我们在河西走廊看到的那个长城，那些是一样的。所以说这一块能够后期种植一些树木，但是呢是长不了草的，而且明显的可以看得出来，它很多那种是耐干旱的树木，一般的树它这里都长不了了。我们走上去看一看，已经被人走出道路出来了，估计经常会有人来到这个上面。可以看到全是这种杂树啊，因为杂树的话，它相对来说生命力强一点，能够长起来。那很多那种其他的树木是长不了的。这个非常陡峭啊，应该是前2天刚下完大雨，不好走，基本上是看不到草的。一般封土堆都是如此啊，就算是有一些草，也是比较矮小的草，都是杂草。隋文帝这个人是非常节俭的，他不光自己节俭，
他也要求那些官员以及他的家人非常节俭，所以导致当时老百姓的生活变好，国力呢强大的比较快。你像他的儿子当时奢侈浪费了一些，还遭到他的严厉处罚。上来了，爬上来挺累的，走到顶部发现是平的，封土堆上面基本都是平的，看面积还是非常大呀。它主要是分为2块，我们这边是1块，然后旁边是1块。一般东边埋葬的是帝王，西边呢是皇后。你看，这个经过差不多400多年，还是这么完好，确实是不同凡响啊！一座封土堆里面有2座地宫，这还是比较少见的。从它之后的帝王陵，基本上就不存在一座陵墓2座地宫的形式了，基本上都是夫妻合葬墓了。那这一座陵墓有没有被盗呢？按照中国历史上这些陵墓形式来讲的话，基本上也是被盗了。主要是由于隋朝它的存在时间非常短，2世而亡，跟秦朝是一样的。那么它的王朝灭亡了之后，后面肯定是没有人去保护它这些帝王陵，那么就很容易被盗了。毕竟呢，也是经过了1400多年的历史，没有被盗是很难的。他创立的王朝，他希望传承千秋万代，结果他自己没有想到，被他选的继承人就葬送了。杨广呢，登基之后，一系列的操作导致呢大隋王朝快速的灭亡。从隋朝之后的历朝历代各位皇帝，说到隋炀帝，都评价他是昏君、荒唐。那其实按照我们现在来讲的话，隋炀帝他还是有功的，他当时也开创了一些东西。首先呢是完善了科举制，后面呢是开通大运河。按照战略来讲，隋炀帝的一些东西是成功了，但是隋朝灭亡的关键原因并不是他建造这些东西，而是他得罪了关陇集团门阀士族。你像他首先完善科举制度，这个就得罪了关陇集团那些人。最后呢是关陇集团合伙把杨广拉下台了，才导致隋朝的灭亡。你像当时的很多起义啊，其实都是他们内部的。你像李渊，他是关陇集团的代表，李密这些也是，王世充都是。现在在江苏那边还发现了杨广的墓，到时候我们去参观的时候再来讲一讲杨广的故事，以及隋朝灭亡的一些详细原因。那今天这个隋文帝的泰陵，包括他的故事，我们就讲到这里了。非常感谢大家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。